我说妹，那你晚上跟谁睡啊？当我女婿哈。我就跟他最近雨比较大，记得穿雨衣。苗可丽心脏不适，骂完人显窒息，女儿男友家过夜，急交穿雨衣。喂，这条路遐尔宽，你有法度行到外国去找啊？我们太长不行嘞。Very sorry， 我累得去死嘞。你这个狗男女，把酒杯和金乌林整好哇，卖遐尔白吧？哎，你这种气势嘞！苗可丽强势回归三立八点档，手里的万用梗图又可以更新一波啦。我累得去死嘞，累得去死嘞，累得去死嘞。年八年老需要再一次调整作息吗？我觉得可能要。我前阵子其实有一段时间心脏非常非常不舒服，因为曾经有一场戏，不是这一部戏啊，我骂完人其实哇，我完全没有办法呼吸，我觉得我整个人已经快昏倒了，因为那个心跳跳到已经都已经跳到喉咙了，连躺着我都觉得我呼吸困难。我那时候还特别跟我的朋友交代说，可能你要偶尔打个电话给我，确定我有没有接电话。我后来才知道贴长辈图的用意在这里。嗨，大家，我又起来说早安了，就。后来就是有医生觉得我有可能是对于疫苗有一些反应这样子，所以后来第三期我不敢打了。幸好苗可丽身体状况已经恢复，炮火也在剧里正常发挥了。想问女儿看到骂人有什么感想吗？她知道我现在回来演八点档。他那天只有说你不要太累哦，这样，然后说爱你。他倒没有特别去跟我说什么，反倒是我女儿男朋友的妈妈传私讯给我说，哇，你终于出现，然后看到我骂人的好开心啊。停哪停，想过哪天咱俩骂吗？哎，说真的，你看我要操出来又来，我其实都不知道他们现在到底到什么程度，我都不知道。女婿看了喜欢吗？其实他就是一个很憨厚的人，喜欢呢、就是一个很乖的男生。因为他们家在嘉义，所以他有去他们家玩。我说妹，那你晚上跟谁睡啊？他说当然跟他妈妈睡啊。我说那你好了，你不要再说了好不好？我知道你讲了800遍了。我想说妈，我都没讲啊，就是他不好意思讲，我也不好意思提。可能他要出国前，我会跟他聊到。怎么避孕这件事？你很担心吗？容易寂寞，不容易寂寞我是不知道。但年轻人很容易兴奋，这是我比较担心的。男生在什么状态是已经开心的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要小心啊。当我女婿哈，我就跟他，最近雨比较大，记得穿雨衣。